技术。内角球，结果许继宏没有忍住啊，回棒落空，遭到了三振一人出局。接球击得蛮扎实的，但是一个弹跳找上了林晨飞，接到甩向一垒，是抓到了第二个出局数了。这个球啊，看起来也打在棒头上，一个卡特球。主棒滚地球，要来考验一下速度了，拼一下速度，在游击这边传一垒，来不及了。内野安打，邱文杰挤出了一支内野安打，今天三支安打猛打赏。确实的把这个比赛继续的延续下去，让之后像魔力上场的时候有点魔力，但这个球比较软弱一些，找上了游击手，接到甩向一垒，最终上场代打的李胜玉是没有办法继续的把棒次延续下去，而让这场比赛结束。乐天桃园最后呢是以4-3来击败了中信兄弟，那拿到了这场比赛的胜利哦。最后中信兄弟的一个反攻，最后在7-9并没有有更多的一个结果，那最后呢就以3-4来输球。总未来李马好浪，也希望大家呢有更正面的力量。